大家下午好。我是 New 的一位开发者，陈志彤。然后今天我们还有另一位核心开发者李建英也来到了现场。今天主要讲4个部分：如何用 C# 编写 New 的智能合约，然后在 New 智能合约中使用区块链的 API， 在客户端中部署 New 健全合约，在 Azure 云上一键部署 New 的节点。这一部分在准备的文档里面已经介绍好了。首先要安装 Visual Studio 2017，然后在安装的时候要勾选一下 .NET 靠跨平台开发，因为 New 的所有的都是运行在 .NET 靠跨平台上面的，可以在 Windows、Linux 下运行。然后安装好 VS 2017后，要在扩展和更新里面搜索 New Contract， 就会搜索到 New Contract Plugin。这个是一个这是一个在VS 里面的 New 智能合约插件。然后第3步是要安装一个编译器。这个编译器也是在 GitHub 上开源的。我们的 GitHub 地址是New Project。这是大家看到 GitHub 的这个截图，这里面大约有 New 的10个左右的项目，其中第一个是 New 的一个核心代码，第2个是 New 的智能合约编译器，第3个是智能合约的一个示例的代码。现在先把它下载下来，然后用 VS 打开，会看到这里面有几个项目。其中 New-N 是 .NET 的编译器，然后 New-J 是 Java 的编译器，这些现在都可以稳定的运行了。右击 New-N 这个项目，点发布，然后选择一个发布的文件夹，也就是这里。发布之后，它就会在这个项目中，这个目录中生成 New-N 点 exe 这样的文件。接下来就是把刚才发布的文件夹，然后添加到环境变量中。添加到环境变量的目的就是在任何地方都可以直接使用 New-N 点 exe， 然后直接进行编译。安装好Python 之后，在这面输入 New-N， 直接就可以看到有这样结果输出，就代表编译器安装成功了。然后在项目发布的时候，就是很多人经常会遇到要还原 NuGet 的程序包。这个步骤是可能会非常慢的，然后有可能不翻墙的话还不能还原，所以然后我把编译好的已经放到了这个release 中，在这个网址或者扫描二维码就可以直接下载，就不用像刚才一样一步一步在发布了。这个 PPT 已经发到群里了。安装好编译器之后，然后重新启动 VS 2017。然后新建项目，在C# 这里，然后选择 New Contract， 这就可以直接创建了一个智能合约的项目。新创建的项目默认是这个样子的。智能合约的项目会有2种，接下来会介绍。这里面是继承于 Function Code的一个类，在这个类中有一个 main 方法，这就是智能合约执行的一个主要的方法。在这里面有一个 Hello World，storage 点 put 就是在智能合约的存储区中，然后它通过建值对的方式往里面存了一些值，在这里面建就是 Hello， 值就是 Word。创建完智能合约的项目之后，在这里面点生成。然后点编译，就会直接有这样的输出结果。这面有一个 success， 就代表编译成功。如果编译中有任何错误的话，下面就会有提示。这个是在 VS 中，它可以一键编译。然后如果是在其他的开发环境中，创建了一个智能合约的项目，也可以通过
编译器的代码，然后进行手动编译。new n 点 exe 后面直接跟上它的 dir， 然后就会编译成一个点 avm 的文件。这个点 avm 的文件就是在智能合约的虚拟机中，它会执行这样的文件。new 智能合约有2个触发器，刚才看到的代码是继承于 function code， 这个是一个标准的智能合约，也就叫应用合约。还有一种比较简化的是叫健全合约。健全合约是指就是鉴定你有没有权限花这个合约里面的一笔钱这样的合约。在 new 区块链中，任何一个地址，就是正常的是 A 开头的一串地址，这个地址是你可以往里面存一些钱，你的资产，比如说 new 或者 gas 或者自己注册的一些资产都可以存到这个地址中。然后当你从这个地址中往出转钱的话，它会执行这个地址的合约。最普通的合约就是鉴定你是否有你的私钥签名，然后确定你是否能花这笔钱。然后在智能合约中，它会执行一个完整的智能合约，然后智能合约返回处的话，你就是可以花这笔钱，然后否则的话就不能花这笔钱。这个是健全合约。健全合约的代码是在本地的，就是在你的钱包文件中。然后应用合约的代码，你可以是在本地，也可以在发布到区块链上。就是你发布到区块链上之后，可以让其他的人在智能合约中调用你的代码，就好比你把你的代码写成一个类库一样，发布到网上，让其他人调用。这种应用合约的触发方式可以有2种，一种是发送一笔交易来触发合约，在 new 里面这笔交易叫 invocation transaction， 你可以手动构造一笔交易，然后来调用这个智能合约，也可以像健全合约一样，从该合约地址中往出转账，会自动触发这个合约。但是应用合约的这种触发方式需要额外的编程，就是你需要判断在合约中判断触发器是 verification 还是 application， 然后你要判断如果是它的话，要返回一个布尔值，就是返回 true 和 false。返回 true 的话就是可以转账，返回 false 就是不能转账。然后第一个触发方式的话，你返回值可以是任意的，也可以是返回一个整数，返回一个 byte 数组都可以的，因为这是给其他合约调用的。应用合约的开发是有一些开发难度的，然后健全合约是编译写起来是非常简单的。下面会讲如何在钱包中部署一个健全合约的账户。就是在这里面会看到之前的项目创建好之后，就是继承于 function code。刚才的地方就是你如果把继承的 function code 改成 verification code， 然后把返回值改成布尔值的话，它就是一个健全合约。然后智能合约编译好之后，它是怎么运行的呢？健全合约就是你部署到钱包中，然后从里面转账会触发这个合约，下面会讲。然后这里面截图是应用合约的一种常见的触发方式，在现在 new 的 PC 版客户端中有函数调用，和调用合约里面有函数调用和自定义调用。函数调用就是你可以调用区块链上的合约，在这里面你写上一个智能合约的脚本散列，然后它就会在区块链中查找到这个智能合约，然后你给它传了一些参数，在这里面是可以添加自定义的参数的，它就会底层它会也是执行一个 invocation transaction， 然后发送到区块链中来调用application 的智能合约。还有一种方式是在调用本地的智能合约。这种本地的智能合约的代码是在你本地的，不是发布到区块链上的。你在这里面点加载，然后选中编译好的 AVM 文件，它会自动把智能合约的代码
那个加载到这里。这里面有试运行和调用。试运行就是可以在本地模拟运行一下，估算智能合约需要多少的手续费。然后调用就是真正的发送了一个 invocation transaction， 就是在区块链中调用了这个智能合约。这段代码是用智能合约创建一个资产，因为 NEO 是一个多资产的一个区块链，在里面有一些系统原生的资产，你也可以自己创建一个跟原生资产平等的一样的资产。这是创建资产的代码，这里面就是你要指定资产的名称、资产的总量，然后资产的精度，比如说小数点1位、小数点后8位，然后资产的发行者、资产的管理员等。这是一个编写好的代码，它的手续费这边会计算出来，现在是4990gas，这是之前的截图，以前叫小蚁币，现在叫 gas。然后第二部分就是在智能合约中如何使用区块链的 API。正常的智能合约代码，你是可以访问区块链中的任何的数据的，就是所有在区块链中的区块交易，每个交易的输入输出，每个交易的属性，然后你都可以在智能合约中获取到，甚至你可以获取到一个账户的余额，然后你能获得到触发这笔智能合约的交易的输入输出，然后你在智能合约中可以判断这个交易你让它是返回成功还是失败，这些都是在智能合约的 API 中可以实现的。这里面列了智能合约的一些基本的一些类，这个在我们的技术文档中的这个网址就是这张截图。比如它有一些表示账户的类 account，在这里面就提供了查询一个账户的余额的方法。智能合约这里面一个账户就是指的是一个地址，你可以获得到这个地址里面，然后某个资产的余额。比如说我想获得我的地址的小蚁股，现在叫 NEO， 在这里面就可以直接获得到一个整形的整数的一个资产的余额。还有资产，在这个资产中你可以创建资产，也可以查询一些资产。然后 blockchain 这些都是blockchain 是可以访问区块链中的数据，可以访问其中的一个区块，或者访问某一个散列的交易。contract 是一个合约，你可以在这里面创建一个新的智能合约，将合约发布到区块链上，就是用 contract 的类。header 和block，header 是区块头，然后 block 是区块的本身。header 是在 block 中的，然后你在区块链的 header 中，你可以获取到区块链的高度，然后这个区块的时间，然后这个区块有多少笔交易，都可以在 header 中获得到。runtime 是智能合约运行时的一些方法，你可以在智能合约运行时中，然后有一些notify、log 这些方法，你可以就是实现了这些方法的客户端，它就会智能合约执行的时候，客户端中就会显示对应的一些，比如说通知了，然后日志了，都可以在这里面实现。比如说我想调试智能合约，我要每一步都输出一些结果，我就是需要每一步下面加一个 runtime.log， 然后就会向客户端中发送智能合约的每一步的执行结果。Storage 是智能合约的持久化存储区，在智能合约中，你可以有一个存储区，你往里面可以以键值对的方式存储一些任何类型的数据，它就像智能合约里面的一个数据库一样，
然后提供了插入、查询和删除的方法。然后这个是私有化存储区的上下文。在 NEW 的智能合约中，然后每个合约都是有一个存储区的，然后自己可以访问自己的存储区。然后如果其他人想访问你的存储区怎么办呢？你需要先把你的存储区上下文先发送给他，比如说通过一个参数传给他，在他的智能合约的代码中，然后用 storage context， 然后来对你的智能合约的上下文进行操作。这就是相当于一个权限控制的地方。然后 transaction 是表示区块链中的交易，交易里面有以下部分：transaction attribute 交易的属性，交易的输入，交易的输出。你可以获得交易的输入、输出，然后比如说在智能合约中，我要判断我每天花了多少笔钱，可以写一个这样的智能合约。比如说，父母给孩子弄一个智能合约的账户，规定他每天可以转10个 NEW， 然后如果要超过10个 NEW 的话，需要父母进行签名。然后如果第一天没有花完10个 NEW， 然后第二天就可以接着第一天的来花，或者第二天是一个重新的10个 NEW 的限额，都可以在智能合约中通过交易的输入输出来进行判断。然后 validator 是提供共识节点的一些方法，这是 NEW 2.0 中新加的一些方法。这里面带 NEW 的都是2.0 中新加的一些方法。在这里面可以它可以申请成为共识节点，就是它有一个选举和投票的过程。NEW 的所有的节点中，它需要有一些共识节点。共识节点的产生的方法就是它首先要进行申请它成为共识节点，然后让所有的 NEW 的持有人给它进行投票，根据投票的多少，然后从上到下排序选出哪些节点作为共识节点。这下面演示了一个 account 点 get balance 的一个方法。这里面是首先要传入一个资产的 ID， 然后它会返回在区块链中这个里面它的一个它的余额。这个余额是一个浪形的，就是长整形，它等于实际金额乘以10的8次方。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因为资产可能有一些小数的，比如说像比特币一样，它会精确到小数点后8位。然后为了很好的显示这个整数，这里面用了 long， 就是等于实际金额乘以10的8次方。这下面是获得了这个账户它的 NEW 这笔资产的余额。这是一个账户的脚本散列。脚本散列和地址是一样的，只不过是地址是对它进行了 base58 编码。你可以在程序中对一个地址进行base58解码，然后就会生成一个脚本散列。脚本散列是20位的byte数组。然后这是一个资产的 ID。资产的 ID 就是你注册一笔资产，注册的时候它有一个是通过一个交易注册的。以前叫 register transaction， 就是注册资产这笔交易。然后现在的注册资产是通过智能合约注册的。然后注册智能合约这个它需要有一个交易来进行调用，比如说 invocation transaction， 然后这样的交易也是有一个交易 ID 的。这个交易的 ID 也就是资产的 ID， 它能保证你每一个资产的 ID 都是不重复的。然后我们有了一个账户的脚本散列，然后通过 blockchain 点 get account， 然后这面后面跟上一个脚本散列的参数，
就能获得到一个账户。这一步它是在智能合约执行过程中会在区块链所有的数据中进行查询，查到了这样的一个账户，然后通过这个账户，然后点 get balance， 然后跟上资产的 ID， 这样就会返回一个资产的余额。这一步和这一步都是需要调用区块链的区块链的 API， 然后来实现的。然后现场还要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些更多的API。大家访问 docs.new.org， 这就是我们的技术文档。然后我这里是在本地的一个演示的文档，在这里面就是有能看到这里面有智能合约的一些教程，这个教程现在还是比较完善的。这里面尤其是在 C# 方面是比较完善，然后 Java 的智能合约的开发的教程现在也有了，已经在这文档里。然后在智能合约的框架中有这么多类，在这里面都可以看到。比如说刚才的 account 类，就能看到 get balance 这样的方法。然后比如说 blockchain 类，在这里面就是可以 get account， 获得一个区块链中的一个账户，然后 get asset， 获得区块链中的一笔资产，然后 get block 是通过区块的散列查找区块，下一个是通过区块的高度查找区块。get contract 是通过合约的散列获取合约的内容。get header 是通过区块散列查找区块头。接下来之后还有一个演示会用到 get header 这样的一个方法。然后 get height 是获得当前最新区块的一个区块高度。get transaction 是通过交易 ID 查找区块链中的一笔交易。然后 get validator 是获得共识人的公钥。其他的方法，比如说storage， 这里面有对智能合约的存储区的一些操作，比如说有 put、get、delete， 这里面可以用键值对的方式进行操作，键和值可以是 byte 数组，也可以是 string。然后这是智能合约的 runtime 这个类，这里面有 log 和 notify， 就是在智能合约执行过程中可以向客户端发送日志和发送通知。这两个方法是需要客户端进行配合的。话筒好像没有电了，我就大点声说吧。然后除了这里面有很多命名空间，刚才说的都是在 new 命名空间中，然后还有是在 system 命名空间中。这里面有一个虚拟机的执行引擎，就是智能合约的执行引擎中，在这里面有一些方法，比如说很有用的是一个获得该智能合约的入口点的一个脚本散列。大家已经知道了，智能合约的触发是通过一笔交易触发的。那我想在智能合约中获得这笔交易的一些信息，比如说我获得这笔交易的输入输出，我就可以用 AntryScript hash 就能获得这个智能合约的入口点的脚本散列。通过交易触发的是通过script 的 container 是获得一个智能合约的容器，就是这个智能合约是通过什么方式触发的。比如说我通过一笔交易，然后触发了一个智能合约，在智能合约中，我可以获得到这笔交易的输入和输出。这下面是一个锁仓合约的示例，这里面就用到了 blockchain 点 get header。锁仓合约的它的实现的目的就是
我有一个账户，这个账户里面有钱，然后只有在2种条件下可以把钱取出来。2种条件同时存在的时候才能把钱取出来。第一个条件是时间到了某一个时间点之后，然后并且由我的私钥进行签名。比如说我锁仓了1年，在1年之内，任何人都是不能把这笔钱花掉的。然后在1年的时间点到了之后，只有我才能把这笔钱花掉。这里面就是通过 blockchain 点 get header， 然后这里面又调用了 blockchain 点 get head。blockchain 点 get head 是最新的一个区块链它的高度。然后这里面 get head 是通过这个区块的高度来获得这个区块头。区块头中有区块的时间戳，然后这个时间戳是 Unix 时间戳，是从1970年1月1号的格林威治时间开始的。然后每过1秒，它就整数就是加1秒。这里面演示的是2017年的9月1号的0点0分0秒，它的时间戳是这个数字。在header 点timestamp 就是当前时间。这个当前时间就是区块链上的时间，跟现实时间的误差就是一个区块的生成的时间，大约是15秒钟。在当前时间小于锁仓时间的时候，返回 false， 就是任何人想花这笔钱都会返回 false， 就是不能花费。在时间大于等于它的时候，然后就会执行下面。这是一个验证签名的过程，这里面有2个参数，第一个参数是公钥，第二个参数是签名。在锁仓合约，想花这里面这一笔钱的时候，会传进来一个参数，这个参数就是签名。你部署到钱包中，你要选择一个公钥和私钥，就是你用哪个私钥进行签名。然后这里面就是把固定的公钥写在这里，这个公钥要和你之前选的私钥是要对应的。然后通过公钥和签名就会验证你的签名是否正确。然后下面就会详细介绍如何在 Neo 客户端中部署一个健全合约。这是一个最简单的一个健全合约，继承于 verification code， 然后它的入口点是 verify， 也可以直接写 main 方法，也是可以的。然后这面是返回处，返回处的意思是任何人想花这个合约里面的钱都可以花，这就是比如说一个撒钱的地址，或者一个没人要的一个专门收集垃圾资产的一个地址，就是谁都可以从里面取一些它的一些资产。然后我要编写在客户端中部署锁仓合约，需要知道它的合约脚本。比如说刚才的合约我编译好之后假如是 test 点 avm， 我想知道它的合约脚本。就是可以用这样的一个简单的代码来实现。这个是一个控制台程序，先读取了到这个文件，然后转成把这个2进制的文件转成16进制的字符串，就会在控制台中显示出来。然后不用写程序的话，用客户端的一些功能也可以，再点高级，点调用合约。这就是之前有这个截图，点加载，选择一个本地的智能合约的一个 AVM 文件，这面就会把它读取出来，以16进制字符串的形式显示。这里面是调用合约，然后这个截图只是为了把合约脚本，然后找到合约的脚本，并不是直接要运行或者调用智能合约，然后把它复制下来。然后新建一个钱包数据库，点钱包创建钱包数据库，然后选择一个钱包文件存放的位置，
然后输入钱包的密码，点确定，然后在创建好钱包之后，它就会自动生成一个标准账户。标准账户就是通过你的私钥，然后来进行健全，然后的一个账户。然后我们要创建一个智能合约的账户，点右键创建智能合约地址，自定义，然后把刚才复制的代码粘贴到这里面，然后选择一个关联账户。关联账户的这里面是一个公钥，但是你背后关联的是一个私钥。就是你在智能合约中，如果需要有的参数是需要签名的话，它就会用这个公钥对应的私钥进行签名。比如说一些刚才的锁仓合约需要有一个签名，就是在这里面指定一个私钥，然后形残列表00的意思就是这是需要一个签名。这个在技术文档中有对形残列表的详细说明。然后粘贴上刚才的脚本代码，然后点确定，就会有一个智能合约的地址。就是任何人写了同样代码的智能合约，它生成的合约地址必然是相同的。这个地址就是return true 的智能合约。你往里面转了一些资产，比如说 new 或者 new gas 或者一些其他的资产测试币什么的，你转到这里，然后任何人都可以把这笔钱拿走。它如果写程序的话，它就是直接构造一笔交易，从这个地址直接转走就可以。如果不写程序的话，它也是像你的一样的方法部署一个智能合约，然后点转账的话，就可以直接把里面的资产转走。这是一个 return true 的智能合约。然后你在这里面就可以写一些更复杂的，比如说像之前的锁仓合约，的部署方法都是一样的。然后，健全合约的执行过程就是当你从一个智能合约地址向其他的地址转账的时候，它会执行这样的智能合约。如果智能合约执行通过，就是 return true 的话，就会代表转账成功。如果合约执行失败，比如说是 return false， 或者智能合约中出现了异常，然后这个智能合约就会执行失败，然后也就是这笔转账会失败。你刚刚说那个健全合约是在本地部署对吧？对。然后如果是一个健全合约的地址它必然是跟一个健全合约的这个代码关联起来对吧？对。所以我要从这个健全合约的这个地址里面转账的话，这个代码必然应该是在区块链上的。代码是在你的代码是在本地的。那他说的应该是部署上去的健全合约，已经都有地址。就是你刚创建好在钱包中创建好的智能合约，这时候的代码是在本地的，但是当你把资产转进来的时候，然后这个地址就会在区块链上了。所以这个地址本身的这个合约的代码肯定也是会在区块链上某个地方。对，当你往出转账的时候，这个代码就是已经在区块链上的。所有这些合约的执行方应该是那些矿机或者什么的，还是？是共识节点。共识节点。这是在 New 中不是通过挖矿来达成共识的？它是有一个自己的共识机制叫 DPFT， 这里面是通过所有的共识节点，然后其中2/3以上达成了一个共识，就会对一个区块进行那个共识，然后看它是否有效。智能合约的执行，就是在共识节点中执行。然后至于客户端是否执行，就是要看客户端的实现。比如说一个全节点的客户端，它在同步区块的时候，它应该对区块进行验证，它对它的每一笔交易进行验证。这样的时候，只要验证了交易，就会执行智能合约。如果它是一个轻节点的钱包，它就可以不验证
交易，直接从它可信的服务器中，然后下载一些数据，这样就是智能会议就不会在它本地执行。那刚才就是那个 API 里边有一些 runtime 的这个 API 对吧？它可以打日志啊什么的。那这个的使用场景会是什么？我为什么要在客户端上展示这些消息呢？就是在客户端中调用合约的时候，可以有一个试运行。然后在这里面就是可以先在本地跑一遍智能合约的代码，看一下手续费有多少。然后在这里面也可以进行智能合约的调试。调试的时候就需要 runtime 点 log 或者 notify。所以它真正在这个区块链或者共识节点上运行的时候，实际上是通知不到你自己的客户端，要在你自己的客户端执行，你才会那个 runtime 点 notify 或者 runtime 点 log 才会生效。它是把这个打到某个日志上吗？还是说用什么方式？这个其实只是本地执行、模拟执行的时候一种调试机制。所以那个东西只用于调试，我可以这么理解。log 是用于调试。基本上是用于调试的。这块还有其他的问题吗？那就讲下一章节，就是在 Azure 上一键部署 New 的节点。在 New 的主网建好之后，我们就已经跟 Azure 合作，在 Azure 上部署了 New 的镜像。这是一个首先在 Azure 上部署 New 的节点需要申请一个账号，这个是必不可少的一步操作。这是 Azure 中国的官网。现在我们还没有把镜像部署到 Azure 全球的一个里面，只有在 Azure 中国中才可以使用。然后新用户可以申请1元的试用活动，就是只需要花1元就可以享受1500元的 Azure 的服务的一个额度，然后有效期是1个月。它需要绑定你的手机号，然后进行实名认证。在这里面就PPT 已经发到群里面。然后你们感兴趣的可以在这里面申请一个账号，然后进行部署 New 的节点。然后打开 Azure 的镜像市场，在这里面搜索 New 就会搜索到 New 的镜像。然后在这里面点进去就可以查看到 New 的一些详细信息，然后或者点击立即部署就可以部署。这里面包含了一些主要是3个软件。一个是 .NET Core 1.0.4，然后一个是 New CLI 和 New GUI， 这些都是 2.0.1， 都是最新版的，是前几天刚刚更新过的。然后大家常用 Azure 的话，知道可以在这里面点仪表盘里面点新建，然后在这里面搜索一些你需要的镜像。然后现在 Azure 中国的一些还没有直接在 Marketplace 中部署，不久后就可以在 Marketplace 中搜索 New， 也能搜索到和刚才一样的结果。在就是刚才的网站，点击立即部署之后，就会跳转到创建 Azure 虚拟机这样的一个界面。这里面你要选择 Azure 的订阅，比如说这里面可以是1元免费试用，就是这样的一个订阅，然后选择虚拟机部署在上海还是北京。Azure 中国现在只有上海和北京2个节点，然后 Azure 全球就会有30多个节点，在部署世界各地都可以。然后在这里面可以给自己的云服务起一个名称，然后下面是列出来的必须的一些端口。New 的一些端口是从10331到10334，10331和10332是 RPC 服务的一个端口，10333是 P2P 服务的一个端口，10334是 WebSocket 的一个端口。这些在技术文档中都有详细的介绍。然后下面
要给你的虚拟机设置一个用户名、一个密码，然后给虚拟机起一个名称，选择虚拟机的大小，比如说这里是双核 CPU、3.5G 的内存，然后新建一个存储的账户，用来存储虚拟机的硬盘和一些你自己的一些文件。然后把这2个勾打上之后，点击立即部署，就可以直接开始部署镜像了。整个过程大约需要20分钟左右。如果不用 Azure 的节点一键部署，也可以自己在虚拟机中，自己任何一台虚拟机都可以部署 New 的节点，在技术文档中也有介绍。现在Windows Server 还有7、8个版本的 Linux 都已经支持了。然后启动的方式就是通过远程桌面连接，选择你刚才的IP 地址或者在那个仪表盘中选择你的远程桌面连接的一个快捷方式，在这里边你就可以直接进行远程桌面连接。登录到虚拟机之后，里面这就是2个软件，一个 New GUI 就是一个 PC 版的钱包，然后还有一个 New CLI。这是一个命令行的钱包，也是一个New 的一个节点。在这里面，你可以通过它提供的 RPC 服务，就是你可以通过程序来操作一些转账的操作，然后或者提取小语币，提取gas，然后创建钱包什么都可以通过程序的方式，然后在这里面通过 API 来执行这样的操作。然后部署了 New 的节点中之后，我们可以干什么呢？比如说，我们可以首先可以学习 New 的区块链，学习 New CLI 这样的一个工具，然后 GUI 一个图形化的客户端，然后学习 CLI 它会提供一些 API 接口，你在程序中可以通过 RPC 服务，JSON RPC 服务来进行调用它的 API。或者你可以开发 New 的生态的项目，就是比如说你做一个轻钱包的服务器，做一个区块链浏览器，或者做一个 New 的智能合约商店。然后你还可以在 New 的节点上开发自己的基于区块链的项目，比如说你的项目你是可以用智能合约实现的，或者只是通过API 然后来进行的一些操作。你都可以在这里面进行开发，进行那个实际的运行，然后或者搭建私有链或者联盟链。在部署好一个 New 的节点之后，它是一个公有链的节点，然后通过简单的修改配置文件，你就可以部署你的自己的私有链或者联盟链。在你的私有链中运行，你是可以自己设置手续费的，你可以把手续费全设置为0，你就可以很方便的进行开发。然后，下面就是介绍一下 New 的一些相关的资源，就是，以后如果想学习 New 的话，可以通过以下资源来找到 New 的最新的一些现状。这个是官方的网站，叫 new.org， 这个网站也是上个星期刚刚更新过的。然后GitHub 地址是 New Project。这里面现在已经有15个贡献者了。然后之前下面有的项目没有截图，那 fork 数有的已经达到了200多，然后 star 也是达到了200多的。在 GitHub 中有一个智能合约的示例，就是在New Project 的这个组织里面有一个 examples， 这里面是一些常见的智能合约，比如说这是一个超导交易的智能合约。然后这是一个在合约中创建合约内部资产的智能合约，这是一个域名转让系统，就是通过智能合约的私有化存储区，你可以在存储区中写一些内容，然后通过一些健全的方式来控制对合约存储区的修改，就可以在合约中写一些东西，比如说写一些域名的所有信息，或者写一些其他的信息都可以。这样的执行就是一个开源的去中心化的一个项目，就可以很方便的在这里面开发。
然后 Hello World 就是最简单的一个项目，然后 Lock 就是锁仓合约，之前也介绍过。Struct Example 就是在智能合约中的结构体的一个使用的示例。还有一个就是最新在开发的一个 ICO 模板，然后 GitHub 是在这样的一个地址。这个 ICO 模板的智能合约代码大约有50-60行，是一个很复杂的一个智能合约。它既是一个应用合约，又是一个健全合约。它是有一个合约地址的，然后你往合约地址里面转入了一些 new， 它就会记录下你会获得它的 ICO 的多少的代币，然后之后它可以在这里面进行查询，输入你的一个 new 的地址，它会返回你获得多少代币，然后这样就是一个非常智能的去中心化的一个 ICO， 用智能合约来实现的。会设置会设置你的资产的 ID， 然后你的ICO 开始时间、结束时间、ICO 的及格线、ICO 的总量都可以在这里面进行设置。然后这是 docs.new.org 是我们的技术文档，这个也是在不断的在更新，现在已经有7种语言了。除了中文，其他的都是社区志愿进行翻译的。就是国外有一个 City of Zen 这样的一个团队，他们大约有将近100人来对我们的New 的所有的技术文档或者一些其他的文档的进行翻译工作。他现在已经给我们翻译成了7种语言。然后这是一些常见的文档的地址，然后今天就讲到这些，谢谢大家。